他奔西药啊，二姐多美貌啊，只有那个三姐呀人才好，怎么是弄得到啊？到头啊买一根呐，又买来雪花巾呐，再买那个胭脂啊和水粉，买来就送人情呐。走到啊姐家里呀，亲姐呀送恭喜呀，恭喜那个姐儿你在房里，亲哥是哪儿来的呀？一儿啊拖两拖啊，亲哥哥你请坐啊，奴到那个房里面去烧火，烧火啊弄茶火啊。厨房里转一转呐，茶盘还不见面呐，双手那个捧茶到郎面前，对醉了过手段呐，姐儿你好大家